座，我们可能还可以稍微多坐几个人，因为还有人没有座位。我们在今天的讲道之前，我先请救恩之声的总干事于明照弟兄来介绍这个救恩之声福音广播的事工，我就把下面的时间交给于明照弟兄。前面还有位置，如果有人需要的话，这边还有座位。亲爱的杜牧师、陈牧师、各位传道弟兄姐妹，大家平安。非常感谢灵光堂对救恩之声福音广播的支持、带导、贡献。有很多的弟兄姐妹在我们当中做义工。我们去年40周年庆祝的时候，也特别蒙灵光堂提供这个场地，这么棒的会场能够来庆祝40周年。然后杜牧师、陈牧师也在这整个过程筹备的过程一直的指导我们，帮助我们，真的是让我们可以跟灵光堂有这么密切的一个连结，我们真的很感谢主。我们都是同一个差会，挪威信义会差会所成立的。救恩之声今年已经进入第41年了。那去年我们庆祝40周年，我们做了一个影片，我们现在就接着这个影片来看一下我们的事工。感恩40媒体宣教，让全球华人都听见救恩之声。1972年，毕利德牧师夫妇由挪威信义会差会差派来到台北，用一台简单的录音机开始了福音广播节目的录制。上帝使用挪威宣教士与台湾同工一起配搭，将节目录制成黑色的大盘带，送到宜兰罗东的电台，向沿海的渔村传福音。后来也向中国广播公司购买时段，播出福音节目。1980年代起，我们与环球广播电台合作，陆续制作《快乐岛》、《爆米花》、儿童圣经故事、《我们的时间》、《天使夜未眠》、生活的透视。1994年与远东广播公司合作，制作真理造就节目《真理之光》。另外，也开始制作生命见证节目《云彩飞扬》，在海内外帮助许多人认识上帝，在困境中依靠上帝过得胜的生活。常常有听友打电话来索取《云彩飞扬》的见证 CD， 来信告诉我们这些生命见证是多么的激励他们。云彩飞扬节目也为我们打开了与更多海外电台合作的途径，如云彩般的生命见证依然在世界的各个角落荣神益人。1996年起，制作家庭福音节目《家庭下午茶》。2005年起，持续制作缤纷生活家、心灵湾道、为普世华人祷告。除了制作广播节目之外，我们更透过圣经函授课程与根生团契、中信月刊、晨曦会、温妈妈等监狱事工单位合作。40年来，生命得着帮助与造就的学员已经不计其数，遍布台湾、中国、美国、泰国等地。2003年，我们成立了云彩飞扬福音见证宣教事工，安排这些受访来宾进到教会，举办布道会或见证分享，使更多人听闻福音，得着救恩。感谢神，借着挪威信义会差会成立了救恩之声，感动北欧的信义会差会和宣教机构一直在经费上支持我们，不断的为我们祷告。也感谢神使用海内外各教会弟兄姐妹多年的带导与支持，因着他的带领，让我们能跟海内外的许多电台机构合作播出节目，使救恩之声走向全球华人。福音广播仍然具有无可取代的特质，
因为福音广播能够兼顾近处的、远处的听友，居住在农村的或都市的听友，甚至是监狱的听友，都能自由地收听福音广播。救之声将持续透过短波讯号，向中国农村偏远地区及海外播出节目。我们会持续拓展与海内外实体广播电台的合作机会，愿神为我们开启更多传道的门，使全球华人都有机会听到福音。因应多媒体时代的来临，网络与科技日新月异，救之声将更多利用各样的多媒体平台，使节目24小时全天候播送，随时随地都可以听见福音。为了更多运用多媒体宣教，我们迫切需要网络推广人才、网页设计人才、影音制作人才。欢迎你加入福音广播的行列。我们也希望能为众教会培训广播人才，欢迎牧者们推荐。而年轻的你，若对制作福音广播节目有感动、有负担，欢迎与我们联络，一起加入福音广播的行列。未来若神带领，我们也希望成立影音小组，建立小型摄影棚，制作福音微电影短片。哥罗西书1章28节说：“我们传扬他，是用诸般的智慧劝诫个人，教导个人，要把个人在基督里完完全全地引到神面前。”持续制作广播节目，拓展海内外实体电台，运用多媒体平台，培训广播人才，寻求建立影音小组，是我们持续努力的目标。走过感恩的40年，感谢有您的支持与带导，迈向多媒体宣教的未来。让我们在主里一起同工传扬福音，让全球华人都听见救恩之声。刚刚在影片里面有提到，我们持续的扩展实体电台，所以不止在网络上面，我们要扩展实体电台。那很感谢主在跟大家报告我们最新的一个发展，就是我们在最近呢跟云林县虎尾镇我们的电台已经跨过这个浊水溪我们之前都在北部这个跟中部，现在已经跨过浊水溪。云林县虎尾镇这个神农电台叫做神农电台，他们是以农业跟佛教为主的节目为主的电台。我们透过一个义工的介绍，他们竟然在网络上听了我们的节目之后，他们就愿意来播出我们的福音节目。这是神的开路，神若帮助我们，谁能够抵挡我们呢？真的神的开路他们很喜欢，他们要了一次，又在要第二批，我们已经寄给他们第二批了，他们不愿意播这些的福音节目，这是一个很棒的，感谢主神的动工第二个是在大家的这个代祷信里面我们4月份的代祷信里面有提到这个我们跟更生少年关怀协会合作，在土城少年关护所，也就是土城少年监狱那边呢开播了，在监狱里面开播了一个节目叫心灵调色盘，这个是特别为在监狱里面的这些青少年他们小的到小学2年级就有在里面了，大的到高中，小学2年级到高中这个阶段都有关在里面，所以我们真的感谢主为我们开了这条路跟这样更生少年关怀协会合作。我们知道被关在里面是绝对不可能改变他们，只会越关越坏只有福音才能够拯救他们。感谢主这样的一个节目，每个礼拜3、礼拜5有半小时在播出，而且3月18号播出之后，2个礼拜后我们就收到第一封来信了。我们真的很感谢主，这些青少年
真的渴望。你看这一封他写的信，一点点的信，我们截录哈，他真的不知道出去要做什么，不知道出去要做什么，那就是吸毒的这个做坏事这些朋友再来找他，他就再去做。所以只有福音能够改变人，只有福音能够改变这个社会。所以我们盼望大家继续为我们祷告，为我们的主持人祷告，为这些福音工作，为拓展更多的祷告。如果你有认识一些实体电台，神农电台是用 FM 播出的，它不是网络，它是 FM 电台，所以你有认识一些中南部的实体电台的朋友，欢迎你像这位义工一样帮我们介绍，我们就去跟他们联络。我们盼望可以让全球华人都听见神要拯救他们的声音。那最近我们也在做新的网站，救恩之声要透过多媒体更多的来传扬主的福音，所以我们现在这个旧的网站后来要整个把它废除，新的网站要推出，会更多的符合现在的这个手机、平板还有全球华人的收听，所以请大家也为我们新网站的制作来祷告。所以除了祷告以外，你也可以透过购买产品来支持福音广播。我们楼下有这个摊位，我们特别介绍，就是我们去年40周年所出版的一片 CD， 叫做《圣城》。圣城这是挪威的一个很有名的这个管风琴家，还有他是演奏家，也是这个作曲家塔克弟兄他所演奏的管风琴《圣城》这个是非常好听的这个只有纯音乐的演奏，管风琴的演奏。另外也是塔克弟兄这个他是用电钢琴电子合成乐器所演奏的《新日子》，这也是挪威来的挪威的曲风所以这2片就是我们40周年所推出的，所以你可以来购买，每一片是300块，2片是500块你可以2片这个，或是各买1片都可以，真的是非常好听。我自己这2片推出之后，我们家里面呢最常播的就是我们自己家里最常播就是这2片，百听不厌，然后让我们可以更多的思想神为我们预备的圣城新耶路撒冷在天上是有何等的美好。真的这个音乐可以帮助我们更多的思想，所以盼望大家来购买支持福音广播，谢谢。